在互联网营销的发展进程中，每一次重大体育赛事的到来，都集中体现了当时互联网营销的最高水平，同时也推动着互联网营销登上一个又一个新的台阶。因为体育是新浪的血脉，是我们，因为是我们最早的一个这个诞生的一个频道，所以来讲的话，有了体育才有了新浪。是。2004年雅典奥运会，新浪网在第一时间发布了刘翔110米栏获得金牌的消息。04年奥运，我跟 Nike 那时候一起设计整个的我们的刘翔的这个推广 campaign。其实我们 Nike 当时是做两手准备，一手准备是他夺冠，一手准备是不夺冠。但当时我们做好了所有的，就是开了一个绿灯，就是在刘翔夺冠的第一时间，我们就把广告创意上去了。这个消息在发出10个小时之内，就收到了3200万条留言。中国人对于互联网的关注越来越强烈了。2005年11月，北京奥组委在百年奥运史上首次确认互联网内容服务赞助商。北京奥组委包括那国际奥委就是比较重视，就说08年的奥运应该跟以往不一样，应该有互联网的元素。所以呢，就开始第一次就说需要有互联网的那个赞助商。奥运是万众瞩目的盛大的赛事，似乎作为这个奥运的赞助商，很快就成为了这个代表中国整个互联网的门户，跻身于这个中国的这个主流媒体的这个行列。中国三大门户网站之一的搜狐公司，正式成为北京2008年奥运会唯一的互联网内容服务赞助商。这应该是全球互联网发展历史上值得纪念的事件。当时的这个我们讨论的定位就是用视频和互联网的技术，因为你就不用只在看那电视上看积分牌，而是你的那个手机和那个或者是能上网的地方，我们随时随地都可以知道比赛的进展的情况和报道。其实从网民来讲，08年是确立了奥运会上的这种主要的信息来源都是来自于网络媒体，网络媒体变成了首要媒体。奥运的报道过程当中，对整个的搜狐团队都是一个很好的历练。后来我们在针对每一次的这个大事件报道的时候，实际上很多的经验，包括技术的运营的这种支撑啊，包括平台的这种无缝的这种链接的这种经验。从北京奥运会开始，国际奥委会就将互联网、手机等新媒体作为独立的传播机构，与传统媒体一起列入了奥运会的转播体系，这使网上直播奥运会变成了现实。2008年，中国的网民数量超过了美国，一跃成为全球规模最大的网民群体。凭借强大的官方转播资源，央视网迅速地汇集了大量的关注，成为网民了解奥运信息、观看奥运视频的最主要网站。自奥运会开赛以来，广告的单日访问量上亿，央视网的营销价值也得到了更多品牌企业的认可和追逐。08年北京奥运会的所有的这些赛事视频，应该是5600小时，然后呢全部转播，没有任何记录。赞助商们也敏锐地感觉到了网络视频的新变化，许多大品牌开始在互联网上进行大规模的投放。奥运无疑是最好的营销时机，谁都不愿意放弃这个千载难逢的机会。42459，这不是一个普通的数字，
因为这个数字将要跟奥运一起载入史册。在距离北京奥运会还有整整一年的2007年8月，网易在网上发起了42459行动。42459是中国乡镇的总数，这也是网易推出的5个不可能完成的任务中的一个。42459是号召生活在42459个乡镇的人们，把自己周围跟体育有关的照片发放到网上，让全中国的人一起分享体育带给每个人的快乐。有一个很感人的地方，就是说，不像我们想象的，只是说当地当时的一些这种运动的这种图片和故事，而很多都是有的早，这个时间追溯到民国，就是上世纪初的一些运动的图片，都泛黄的照片，还有就是60、70年代上山下乡知青的一些体育的运动，啊，还有包括少数民族，像朝鲜啊，他荡秋千，还有像内蒙古啊射箭，啊那达慕等等这些体育项目都被传上来了。这个为期3个月遍布中国最广的活动，收到了来自41500多个城镇的8万多张照片。企业已经越来越懂得如何有效地运用互联网这块阵地，以更多样化的营销手段展现自己品牌的力量。举办奥运会是推动中国社会发展进程的一个重要的因素，而事实上，在2008年，中国互联网广告的经营规模已经接近了100亿。2012年，在距离伦敦奥运会开幕还有90天，5月的母亲节，由宝洁公司制作的一个讲述运动员成长历程中母亲对孩子关爱的短片《最幸福的工作》，同时出现在全球的各大视频网站上。2012年的戛纳广告节上获得了金奖。当播出这个片子以后，就全场鼓掌，很多人在哭。几乎与此同时，作为2012年伦敦奥运会的主赞助商的宝洁公司，在全球范围内展开了一场自他创立174年以来最大的品牌营销活动，感谢妈妈，为母亲喝彩。与以往不同的是，宝洁在这次品牌营销的活动中对数字媒体给予了前所未有的重视。在中国，他们选择了百度作为此次营销活动的合作伙伴。我们常说，现在消费者要的不只是一个一家公司把我要的讯息传达给你，他更要的是一个对话，一个 dialogue， 我们所谓的一个 conversation， 然后呢，他要的是一个即时的一个一对一的一个关系的培养。感谢妈妈是一个充满了感染力的主题，百度跟宝洁共同搭建了一个感谢妈妈用爱跨越距离的迷你官网，参与这个活动的人可以在地图上标注妈妈的位置，上传跟妈妈合拍的照片，发送一封爱的信件，讲述跟母亲独一无二的回忆。他们当时一直的梦想就是说，希望在大数据时代下能够做到真正的one by one 的这种 real time 的，就是实时的一个跟消费者的沟通。做下来以后，我们的感受就是说，通过这样的一个这个消费者的一个洞察，我们能够更清晰地知道，包括宝洁自己也能够更清晰地知道哪一些信息是可以被有效传递的，并且说哪一些信息呢是可以这个按照消费者的不同去区别对待和区别传递的。所以把这个互联网的
线上的一些资源调动和整合的非常到位。这次活动的参与者多是上世纪70年代到90年代出生的人，他们中的很多人在外地上学或工作，背井离乡，与母亲有着空间或情感上的距离。感谢妈妈，用爱跨越距离的主题容易引发他们思念母亲的情感共鸣，而这个人群也正是当今互联网的主要使用群体。而在世界范围内，这次感谢妈妈的主题活动横跨了200个国家和地区，有150个参赛运动员为保洁传递了大约30个品牌的宣传信息，同时有超过400万家的商铺进行了奥运主题的促销展示活动，覆盖了将近40亿的消费者。这是保洁与国际奥委会签订10年合作伙伴关系以来第一个里程碑式的主题活动，也是自它成立以来规模最大的一次营销活动。如果说在这之前社交媒体还只是一个初出茅庐的新人，那么在2012年的伦敦奥运会上，他第一次成了真正的主角。2012年的伦敦奥运会也因此成为第一届社交媒体上的奥运会。奥运营销是全球任何一个体育品牌都不会放过的绝好机会。2012年7月25日，耐克全球统一的广告片《活出你的伟大》选择在社交媒体上预热。随后8月7日，参加跨栏预赛的刘翔在第一个栏上就跌倒了，刘翔不得不单脚跳跃着到终点，他失去了进入决赛的资格。仅仅16分钟之后，耐克官方微博就又发布了一条更新：谁敢拼上所有的尊严，谁敢在巅峰从头来过，哪怕会一无所获，谁敢去闯，谁敢去跌，伟大感。另配的文字写道：让13亿人都用单脚陪你跳到终点。这则微博发出的24小时之内被转发13万次，并收到26000多条评论，创造了耐克开设微博以来的最高纪录。没有预料到这个结果最后会以爆炸性的一个方法和呈现，这种呈现是能够打动你的。还有一点呢，就是说它具备了传统广告以前不具备的这样的一个特征，就是说它可以在这个比赛一结束1分钟之内就让全国人民都知道。你不能把它简单看成一个广告，它是做的一个产品的内容，这个产生的内容是可以跟消费者形成共鸣的，是可以形成传播的，他根本不需要花1分钱广告费做这件事情，所有的信息就出去了。帮助耐克完成如此成功营销的利器就是社交网络的另一应用微博。2009年8月，中国最大的门户网站新浪网推出了新浪微博的内部测试版，这是门户网站中第一家提供微博服务的网站。2009年做微博 marketing 的时候，做的第一件事情就是我们写了一个40页的很漂亮的 PPT， 去找传统媒体，我们的合作伙伴，去跟他们讲，你们应该用微博。人家跟防狼一样的防着，说新浪你又想那个什么招，想从我们那儿拿什么吧。截止到2012年10月，中国的微博用户已经超过了3亿，成为全球微博用户最多的国家。一个以微博为中心的生态圈正在慢慢地建立起来，而以微博引领的社交网络大潮为人们的生活带来了巨大的改变。今天世界500强的企业中已经有将近30%在中国开设了自己的官方微博，而中国500强企业中更是有41%的企业占领了这个阵地。对于企业来说，微博已经渐渐地变成了一个必须开辟的阵营。当一个媒体平台它有更多的用户，有用户使用时间的时候，那么它必然会产生很大的一个营销的价值。那么还有一个很重要一点的话，它可以通过社交关系能够达到一个非常好的一种社交性、相关性，也就是说能够让我们的广告的传播会更加的有效。在北京三环边上一个旧小区的深处，
一家经营广西特色螺蛳粉的小饭馆天天门庭若市，从不担心没有客人。这个既不在显著位置，环境也很简陋的小店，营销的秘诀究竟在哪里呢？我每周来2到3次左右吧，就是看到这个螺蛳粉先生嘛，就是这个微博，然后就觉得这特别好吃。就是因为我们是柳州人，然后很喜欢螺蛳粉，然后朋友介绍，他们在网上看到了有这个关于螺蛳粉的微博，然后关注了以后就告诉我们，然后到这边来吃，感觉还不错，跟家乡的味道很相近。来这里吃饭的顾客大多都是周边高校的学生和公司职员，是一个名为螺蛳粉先生的微博把他们吸引到这里来的。还由于小店离中关村不远，每天会有不少在中关村的上班族通过微博预订外卖。都是从微博上知道这个店的，因为他的朋友也蛮多的，他们一把微博一转发，然后就一传十，十传百，就传开了。这个名为螺蛳粉先生的微博开通于2010年7月，在2年多的时间里，一共发了2000多条微博，实时地发布着关于螺蛳粉先生的各种消息，上传店里的美食照片，晒食客的各种有趣的轶事，积攒了16000多名粉丝。原来话语权被大企业垄断，我有钱才能做公关，才能做花广告吧。现在不用了，你吃我面好，你发条微博口碑一传，也确实我们创造了很多奇迹。从路边摊儿到现在已经开了4-5家连锁店了。在社会化网络的时代，有越来越多的企业开通了微博，并且在这里传播品牌与受众互动。而对于企业来说，这还将是一个长期的课题。中国好声音精彩继续。2012年7月，中国好声音在一夜之间红遍了全中国的大街小巷。有数据显示，2012年中国的在线视频用户覆盖率已经达到了96%，也就是说，在100个上网的人中，就有96个人会在网页上直接观看视频，用户规模第一次超过了搜索服务，已经跃居互联网的第一大应用。还有调查显示，优酷土豆在中国的观看时长已经超过了全球视频行业的老大 YouTube 在美国的时长。商家们早已注意到了网络视频的巨大能量，近3年的时间里，视频网站上的广告增长率已经达到了74.6%。视频的崛起，它是一个最佳的一个广告平台啊，因为它是影像的，影像的表达是最直接的，对人的这个冲击是最大的。但是跟电视不一样的地方，它可以做到对用户的了解度更强，可以更加精确，可以做到互动，就是从一个互联网的图文时代进入一个视频时代的这个来临。2007年3月4日，一场56年不遇的大雪突降沈阳，随即机场、铁路、公路都被封闭，整个城市几乎陷入孤立。因为大雪把道路都封了，所有外地的媒体无法进入沈阳做实时的报道，而当地的记者也由于大雪造成的室内交通不便，根本无法全程记录并向外界发送消息。生活在这座被大雪包围起来的城市里的人们到底怎么样了？很多人都在网上焦急地搜寻着消息。3月3号，两位庞大的3月12日，中央电视台新闻频道在节目中用6段视频回顾了这次罕见的雪灾。这雪太大了。而其中的4段视频
是由沈阳的居民自己拍摄并传出来的，他们来自一个叫优酷的视频网站。因为你考察全世界的视频网站，当时其实也是蛮早的，是所谓的用户上传内容为主嘛。早在暴雪降临之初，优酷网上就开始有沈阳的网友陆陆续续上传各种视频，有人用手机，也有人用小 DV， 拍摄的画面虽然并不清楚，但却在第一时间用近乎直播的方式报道了沈阳的雪灾现场。用这些影像呢，带您走进暴风雪，走进经历了暴风雪的人们。普通网友上传的视频居然被央视使用，这样的爆炸性新闻一下子使得优酷这家刚刚成立一年多的视频网站和他的创始人谷永锵一起成了众人关注的焦点。困难还是在最初期创业的阶段去思考啊，全世界的不同的这个互联网的视频模式，在中国的国情的情况之下如何去开拓这条路。选择网络视频并非是谷永锵的先知先觉，在他加入这个行业的2006年初，正是视频网站风生水起的时候。最多时曾经出现过一个盛况，那就是有近200家的公司宣布要在视频上寻求发展。而此时的谷永锵已经离开互联网2年了，这个在香港长大内地发展的昔日网络精英正陪着妻子在美国度假，至于未来做什么，他还没有一个准确的答案。在咨询公司、投资公司、网络公司长达15年的职业生涯中，谷永锵历任财务总监、首席运营官，最后到总裁，这让他养成了职业经理人特有的冷静和决断力，却并没有减少他对发掘新事物的向往和激情。应该说2005年、2006年的时候看到这个新时代的到来，也是一个很好的创业的机会，所以可能也是当时觉得要退休吧，有点早了，所以还是想做点事情。经过了2年多的考察和思索之后，年已40岁的谷永锵做出了人生中最重要的一个决定。2006年6月21日，谷永锵创办的专业视频网站优酷正式上线。一年以后，优酷就已成为国内视频类网站的核心代表。2010年，由雪佛兰克鲁兹全程支持，聚集了11位新锐导演的新媒体电影《11度青春》，在优酷网上掀起了点击热潮。勉强80后的广告导演肖央拍摄的《老男孩》，一上线就火得一塌糊涂。互联网视频就是这么一好处，你直接能看见观众的反应，但是看还是挺感动的，因为很多人不聊片子，都聊自己。这个投资70万拍摄了16天的电影，上线第一天就得到了30万的点击，第二天就上升到了70万，此后每天保持着80万的增长速度，至少有4000万的人次观看了这个电影。充分把互联网的它这种优势能够充分把它能够用起来，为传统电视所用。在互联网营销的发展进程中，每一次重大体育赛事的到来，
都集中体现了当时互联网营销的最高水平，同时也推动着互联网营销登上一个又一个新的台阶。因为体育是新浪的血脉，是我们，因为是我们最早的一个这个诞生的一个频道，所以来讲的话，跻身于这个中国的这个主流媒体的这个行列。中国三大门户网站之一的搜狐公司正式成为北京2008年奥运会唯一的互联网内容服务赞助商，这应该是全球互联网发展历史上值得纪念的事件。当时的这个我们讨论的定位就是用视频和互联网的技术，因为你就不用只在看那个电视上看积分牌，而是你的那个手机和那个或者是能上网的地方，我们随时随地都可以知道比分比赛。200万条留言，中国人对于互联网的关注越来越强烈了。2005年11月，北京奥组委在百年奥运史上首次确认互联网内容服务赞助商。北京奥组委包括那国际奥委就是比较重视，就说2008年的奥运应该跟以往不一样，应该有互联网的元素，所以呢就开始第一次就说需要有互联网的那个赞助商。奥运是万众瞩目的盛大的赛事，搜狐作为这个奥运的赞助商，很快就成为了有了体育才有的新浪。是。2004年雅典奥运会，新浪网在第一时间发布了刘翔110米栏获得金牌的消息。2004年奥运，我跟 Nike 那时候一起设计整个的我们的刘翔的这个推广 campaign。其实我们 Nike 当时是做两手准备，一手准备是他夺冠，一手准备是不夺冠。但当时我们做好了所有的，就是开了一个绿灯，就是在刘翔夺冠的第一时间，我们就把广告创意上去了。这个消息在发出10个小时之内，就收到了3200。